火车、洗衫、煮饭、本钱、冷水、勇敢、理事、水道、手巾、水利、汽水、点头、教育、信德、禁止、性命、政府、气候、意思、价钱、汽油、故意、喙鬚、太太、报纸、牛奶、茶馆、台湾、红衫、行路、头家、朋友、鉛笔、平安、停止、时钟、时效、名声、门牌。